新安国小弦乐团演奏电影《小美人鱼》歌曲《Under the Sea》，轻快的旋律为活动揭开序幕。为期三天的全国海洋教育成果观摩会在台北登场，各县市除了透过年度海洋教育成果展示互动交流，北市也规划五条路线，包括蓝色公路、关渡自然公园等，供各县市与会人员体验台北布林海的海洋教育特色。的确是呢，我们都知道说，因为台北市虽然不临海，但是我们要有推动海洋教育哦，所以也让各县市因为难得来到台北市观摩，也观摩一下我们的特色，不临海的海洋教育要怎么做，所以我们规划了五个路线，甚至比较重要是我们因为不临海，所以我们的教师的课程规划啦、课程发展，还有我们相关的老师的职能的提升变得更加的重要，所以就让我们体会一下怎么透过元宇宙或更科技的方法，让我们的孩子虽然在台北市不临海，一样可以来体会我们的所谓的海洋教育。所以这个部分呢，怎么样子让我们孩子都能够喜欢海洋、珍惜海洋，这是我们海洋教育非常重要部分。所以今天很难得可以来当地主的这个台北市，那让各县市一起来观摩。那这边要代表教育部国教署感谢我们各县市海洋教育的伙伴们长期对推动海洋教育的一个贡献跟努力，让我们知道我们都共同面对同一片海，但是各县市的在地资源、文化素养都不一样，那所以大各个县市所呈现出来的海洋教育都叫海洋教育，但是我相信它的样态风貌其实是各有不同，各具特色，那让我们的孩子然后来深化海洋教育的同时更能够亲近在地，结合在地，这真的是非常的难得。那在这边也要特别感谢我们台北市政府能够为我们主办今年的这个全国海洋教育的观摩会。那我们也都知道台北市不靠海，但是却还是能够规划这么的丰富的一个三天的一个行程。那我们看到这些丰富的行程，其实就是很有信心说未来我们的伙伴们在这三天一定能够获得最好的一个收获，那做最好的交流。副市长林奕华表示，台北市海洋教育中心是他在担任台北市教育局长任内成立，而虽然台湾四面临海，但民众对于海洋的认知确实不足，因此透过各种议题与教学活动，让孩子体会爱护海洋与生态的重要性。海洋教育中心呢，是我在教育局任内时候所成立的哈。那因为大家知道，之前因为比较是因为国防安全的关系，大家比较少去接近海洋。可是现在慢慢的，我们海洋都已经解禁了。可是大家要知道，海洋资源非常丰富，所以我觉得重点是让孩子了解海洋，不要去制造这个海废，因为其实海洋的垃圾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问题。有对团来说，有捡不完的这个海洋的这个垃圾的部分。那另外相对的资源如何来珍惜它，我觉得这个海洋教育里面都非常重要，甚至我们连营养午餐在讲到食鱼教育都可以透过这边来都成为海洋教育一部分，所以其实海洋教育不一定一定要临海，随时在各种课程规划上面都可以来做到，所以这个部分包括说我们也善用我们的河流，像我们有制造独木舟，那也让大家去从河流或现在游泳池上面去划舟，也让大家体会到其实很多的不管是海洋上面的一些工具啦，或海洋的一些状况，都可以利用我们现有的资源里面来做相关课程的发展，所以还是要非常谢谢我们非常用心的台北市的老师们能够不临海而去创造出属于台北市的海洋教育的特色。开幕式更展示台北市将科技融入发展海洋教育，结合虚实整合技术，与现场与会人员进行沉浸式互动，并透过解救海洋生物状况剧，带出对海废与环保永续议题的重视。记者林希慧台北报道。